耶！跟2年前的情况一模一样。各位观众，我们现在来到澎湖，然后澎湖的人要小心了。因为他们现在要开车。确定你们叫这台车要给他开？你不顾你们澎湖的乡亲的生命吗？有带钱就好了，没关系。虽然澎湖是离岛，但是我们现在要尊重这边的生命，好不好？大家觉得怎么样？都没车。以后要练车就来澎湖了。对啊。好了，我们平安抵达了。平安蛮烂的。你们松了一口气。旁边还可以停一台卡车哎。好了，我们来到澎湖的第一站，吃黑糖刨冰。好吃。老板娘急推的他们家的黑糖风柜。对。好 Q。好了，吃完冰了 ，Let's go。Happy Day， 我是陈，我是 Jane。我们睽违2年又来到了澎湖。然后我们今天要入住的是鹏城饭店，耶！我们这边也是有海景的，好不好？港景的，港景，好吧？然后对面就是南海游客中心，所以你要跳岛还是出海去玩都非常的方便。更酷的是，隔壁就是3号港，所以你要吃东西啊、逛街也是超级方便。它就是跟鹏城饭店合体。好啦，其实这个开头呢是我们事后补拍的，第3天才拍的，好不好？那我们今天穿了亲子装，亲子装耶。好了，我们到啦，我们房号是1223。好了。哇！刷卡。我听起来哇！哎，超大哎！超大的浴缸耶！我来进去一下，我都可以躺直了。哦，现在很流行这样子，然后用玻璃隔起来，然后我们厕所一样是干湿分离，对，还有一个桌。我们小吧台，4罐水，看冰箱有什么饮料。哇，冰箱没饮料，有个小失望，然后自己买来放好了，把它摆满，然后这是我们床，2张床，我们最重要的我们的 view。3、2、1。哇，好大，我们可以很漂亮，这个我觉得它这个应该可以出去。可以的，它可以出去耶！可以的。这个这样接下去。然后听说绿色那一栋啊，之后也是要盖一个大的商场。对，所以鹏城这里地理位置算很好哎。对啊。爸爸，我们想要去玩游泳池啊。好，那你们进去换衣服。我们现在来到了7楼的游泳池。你发生什么事情？你现在去哪里？这边还可以看海景哎，超扯，超漂亮。这边是游泳池，然后前面还有一个戏水池，这边很浅，这边只到脚踝而已。然后这边超酷，还有高空篮球场。很赞哎，真的还可以打篮球。然后游泳池里面呢，其实也有3温暖跟蒸汽室。我们要去吃饭了，然后鹏城饭店呢，跟隔壁这3号港是连在一起的。这边有一间叫晨晨的，晨。我们现在来到 B1， 这边有定18住小月，还有生鲜。要吃这个还是要吃晨晨？他说晨晨要预定，对不对？位置要定，我不知道现在有没有位置，随便吃一次就好了啦。可以再叫一下。今天统龙跟毛毛火力全开耶。那没有办法分吗？然后姐姐今天把公斤菜整盘全部吃完，今天也吃很多菜。各位观众，我们刚刚吃完饭了，然后回房间休息一下，洗个澡。你也知道，来住饭店最重要的是吃宵夜，所以我们要叫饮料跟炸鸡。宝贝，我们的宵夜来了，快，现在睡着了。我们很累，但是我们还是要有仪式感，好不好？我们有海景哎，无敌海景！哇，无敌海景！
就是鹏城饭店旁边是3号港嘛，1楼是卖包包精品的。然后我觉得2楼有一个地方蛮特别，就是它有一个 whisky 的故事馆，我觉得还蛮特别的。然后它5楼有一个地方叫做新探索，它是整个都是攀岩的设施。然后陈真的很喜欢玩攀岩，所以可能明天吧，明天我们的行程是跳岛，跳岛回到这边可能5、6点，然后吃个饭，再过去体验。可是我们明天不是很忙。对啊，如果明天没办法就后天吧，期待明天吧。拜拜。 OK， 晚安，拜拜。好了，我们去吃早餐吧。起来吧，你不是说好的，来，我去睡。我们来到2楼的晨晨餐厅，晨晨开的，你开的。我是牡丹菜。我们开始喽。然后彤彤依旧吃的这么简约，你是极简女孩吗？好了，我们要上船了。我们是坐这一台，还有50号。我上次去马祖坐船，现在来澎湖要坐船。现在8点开船，然后9点回到东西站。I've seen a lot of change, been through a lot of pain. Some things are not the same as they were a year ago. 我们到东西屿了。今天风浪蛮大，味道。对啊，我们在坐过来的1个小时，几乎都是晃的状态。对啊，海水超干净的。对啊，整个是透的。哇，有一只金色的猫哎，金色的猫。它长得在哦，我要拍它而已。喵。好了 ，Let's go。好啦，各位，我们已经环岛1圈了。这个水实在太干净，我下去踩踩水。对，这个珊瑚哎。知道。这个是珊瑚。对啊。哇，这个水看起来很好喝哎。超干净。给各位看一下，没有用滤镜的哦。超干净的。它这边的沙滩跟一般不太一样，它这个不是沙，是非常非常小的石头，很特别。我们这次的跳岛行程呢是在 Klook 上面买的，然后它是算人头的，一个人3000块。但是我们第一站到这个东极屿呢是没有包含租车的，所以我们来的时候还要再另外花250租一台汽车。那我们今天就租2台，所以多花500块。所以我觉得还好啦，因为如果你要这样用手来绕1圈，真的很累。太累了，因为我刚才看到有人用手。对啊，很热很热。我觉得这个漂亮的小沙滩啊，维护应该是非常简单才对，但是我还是看到蛮多垃圾丢在这边的，马上就有人丢垃圾在这边了。送走把它捡走吧。现在我们来到这间冰店，它有卖一些冰棒。看到这个，鼻子跟嘴唇都是汗，漂亮的。Everything just feels like a test that I fail so depressed when I can't seem to get out. But something deep inside won't let me. 我们现在这个地方是东屿湖，我们等下去浮潜的。水下面在咬回去啊，像汤匙一样一直咬，一直喝，一直咬，一直喝啊。可以继续脚往后伸哦。对，来 ，OK， 往下看，嘿，没错没错，那会比较晃是正常的，因为海。你这个压到很好。回到很体验好。那边有专属它，好不好？这一大片的蓝色鹿角珊瑚的区域哦。各位晕船了，还好吗？这边都还好吗？后面有人来救我们。好，来，好吧，晕船2人组要撤退了。耶，好快就到。现在时间1点15分了，我们要吃午餐了。这是我们的午餐，海鲜面。
好啊，各位观众，我们已经回到马公了，比预计的时间还要早了半小时，我现在才3点半左右。我们回到饭店了，然后刚刚本来奄奄一息的，现在要生龙活虎了。开启耍废模式，而且是这一只，有零食跟平板，它马上复活。